好，亲爱的观众朋友，欢迎继续回到我们节目的现场。我们今天是特别节目，我的中国行电视短片大赛，我是主持人丁维平。那么刚才呢，我们第一位参赛者的作品呢，大家已经看过了，他得分也出来了。现在呢，我们要为大家播放的是第二位参赛者的作品。第二位参赛者呢，他是16岁，来自 Saratoga 的 Karina Chu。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位选手的作品。我们现在呢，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刚才呢，观众朋友看了一下第二位参赛选手的这个作品啊。那么我们呢，也为大家介绍一下这位参赛选手，他是在2005年的时候呢，参加香港大学的一个同学会呢，到中国大陆的四川去慰问当地的一个学校，那么也等于是发放一些救济的物品到当地啊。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三位评委老师的打分情况。现在请亮分。现在打分情况是2分、2分、2分。所以呢 ，Joy 来告诉我们，二号选手的最后得分是。2号选手最后得6分。嗯，二号选手的最后得分是6分啊。刚才呢，我们在前一段这个选手得分是5分，那么我刚注意到陆源老师刚才打了1分，可不可以跟我们稍微点评一下两位选手？啊，就是说我觉得这个第二位啊选手，他这个他整个一个播向这个内容啊，我觉得是比较有这个感染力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他主要去的是一个四川的雅安地区，因为地区呢，从这个录像上面来看呢，是一个比较贫穷的地方。但是呢，他从一个利用这个拍摄的这个技巧啊，一方面把这个当地的这个风景的这个景象把它拍摄出来，另一方面他更重要的是把当地的这个学生对环境，在艰苦环境之下呢，怎么去对读书的渴望，这一点他描写得非常清楚。然后最后就是说我蛮感动的，就是说他最后有一句话，他说他还会来四川雅安，这一点我觉得是我觉得他把这个主要的内容他点出来了。那第一位呢，就是说我觉得也不错，但是呢我为什么点这个一号呢，就是给评分一分呢，就是说我觉得这个他在这个主题的这个反应方面啊，可能还不是完全很非常的突出，这是一点。另外一个就是说我还是希望有一个字幕跟那个他这个解说，如果出来的话可能会比较完整一点。陆源老师呢是非常这个严格的评委啊，看他这个第二个二号选手呢让他非常感动，也只打了2分。所以呢大家知道说这个我们这些评委都是水准非常高，而且要求呢非常严格的。不过呢这不要吓住你啊，如果我们
在看电视的观众朋友，或者说您的孩子有兴趣参加的话，也可以送您的作品呢来参加我们的比赛。我们在屏幕上呢还有这个联络电话，可以上华语之桥夏令营的网站来报名啊。好，我们现在呢是三号选手，三号选手呢是叫Charlie Chang， 他是今年17岁，来自 Palo Alto。 我们来看一下 Charlie 的作品。This summer, I traveled to my hometown of Yuzhen, China, and experienced the wonders of education across the globe. I attended the prestigious Yuzhen High School for 1 week, building my insights on foreign culture, teaching styles, and teenage friendships. I accomplished all this while surrounded by a striking atmosphere of diligence and friendliness. I came with an open mind, but expecting a mundane class schedule and 1,010 students.However, what I found was that while most everyone is very grade-oriented, students all have unique ways in which they view the world. And school isn't only classroom-based. Kids can play sports and are required to attend physical education class. Compared with American students, students in China are generally more focused and studious. They are accustomed to working long hours each day, and sometimes even coming home late at night. I had the opportunity to talk with almost 20 students,all of whom shared their thoughts on school. 我觉得应该是让我们更多自由自主的学习，而不是应该整天就是把我们关在学校，让我们学这学那，固定的。我到美国以后，会有许多朋友。西方人一般都认为中国人是非常保守的，但是我们现在是90后90，所以呢，我们现在是新的一代。我们的思想已经渐渐向全球化发展，所以我们的思想非常开放。Some students were shy, while others were extremely curious about the American lifestyle. My sister and I addressed this curiosity with a one-hour presentation about our lives. Interacting with Chinese kids has made me realize that we are all innately similar to one another. We all have similar dreams, thoughts, desires, and stories that allow us to bond no matter where we are from. Differences are a burden of history.And the only remedy is to reinvent ourselves. 刚才呢，我们看到是三号选手 Charlie Chang 的作品。Charlie Chang 呢是在今年的暑假去了中国的仪征和南京。那么在这些地方呢，他参加学校的一些活动，在那边上课，然后呢就访问了很多的学生啊、老师啊，了解他们的当地的情况，然后呢去把他自己的感受呢和他的相片一起呢制作了这一个短片，非常有趣。好，我们现在看一下三位老师的打分情况。三分，二分，二分，所以三号选手 Charlie Chang 的最后得分是三号选手最后得分7分。七分，哇，给他点掌声啊！ So far 他是得分最高的一位学生啊。那刚看了一下 Charlie 的作品之后，安娜，你的感觉怎么样？我觉得这个学生哈，他虽然也是年纪是17岁，但是他有非常深入思考的这个能力。我觉得从他的作品呢，我能看出来这个学生他对对于这个中国文化还有中国的学生的生活在学校里面，因为他 interview 了很多学生，然后都是跟他同龄的，那么他有跟这些学生有非常比较深入的这个 cultural interaction， 就是文化方面的交流，还有我相信他在除了文化方面还有一些别的可能语言上的进步啦，就是他 video 没有反映出来，但是我的想象力是这样子告诉我。那么我觉得说他长大以后，我们希望说他可以变成一个很这个有观察力的一个纪录片的这个作者或者是怎么样。哇，那这样我们来干同行好了。查理真的这个作品，我还个人来讲还是蛮喜欢的，因为我觉得他呢花了心思，而且他的作品呢可以看到他有很多的思考在里面。对。对吧，查理加油，我投你一票。好了，我们现在呢看到是我的中国型电视短片大赛啊，我们现在已经看了前三位参赛者的作品了。等一下休息一下之后呢，我们会看其他两位参赛者的作品。那我们今天的三位评委呢是于安娜、于娜、毛小玲和陆源。那么我们今天呢还有一位呢是我们的节目助理 Joy 黄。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每一年有许多青少年到中国度假，所见所闻也许会影响他们的一生。展现才华，留住回忆，快来参加我的中国型电视短片大赛，详情请上网 sinolanguage.com 或 dianadin.com 或致电18669484754。
1866-948-4754。大型纪录片《海外中山人北美洲篇》，记录了100多位中山人在北美大陆的人生故事，再现100多年的中山人北美移民史。